去 Costco 换轮胎，你是不是只盯着收银条上的最终价格，觉得遇到打折活动，扣掉了$150的折扣，就算捡到大便宜了？前几天我遇到一位认识多年的老朋友，他跟我抱怨说，车子开在高速公路上的时候，方向盘抖得厉害，去修车厂一检查，技师说是轮胎偏磨严重，让他花了快200块钱做动平衡和轮胎对调。我一听就问他，你这轮胎不是去年刚在 Costco 买的吗？他点了点头说是啊。我当时就叹了口气，告诉他这几百块钱真的是白白扔进了水里。作为一名前汽车维修工，今天我要在这部影片里给你透个底。在 Costco 换轮胎，真正的核心价值根本不在于你买轮胎时省下的那点折扣，而在于它随之附赠的4项隐藏的免费售后服务。这4项服务，如果你没用过，那简直就是把白花花的银子送还给了 Costco， 白白浪费几百刀。如果你也是去 Costco 买轮胎的常客，或者正准备去换轮胎，请务必先给小智的频道点个赞，按下订阅按钮，再把这部影片转发给你的亲朋好友，因为接下来的内容绝对能帮你省下实实在在的真金白银。很多朋友，尤其是刚来美国定居的华人，或者在台湾和香港习惯了传统车行服务的中老年朋友，对汽车维修行业的水深往往缺乏防备。在传统的轮胎店或者汽车维修店里，卖轮胎其实只是一个用来吸引你进店的诱饵。他们的轮胎标价可能看起来也不贵，但他们真正的盈利模式是建立在未来3到5年内你不断回去做保养、修补和检查的后续费用上。维修工通常都有业绩提成，当你把车开进传统车行，他们有强烈的动机去向你推销各种额外的服务。然而 Costco 的商业模式完全不同，它本质上是一个会员制的仓储超市，轮胎中心的存在更多是为了增加会员的粘性，让你觉得这张会员卡物超所值，从而每年心甘情愿的续费。正因为如此， Costco 的轮胎中心员工通常是按小时拿固定薪水的，并没有向你推销额外服务的业绩压力。这就意味着他们提供给你的那些售后服务是实打实的福利，而不是为了找借口多收你的钱。但是 Costco 的规矩是，这些福利你不主动去要，他们也不会天天打电话追着你来享受。这就需要我们自己清楚地知道，我们花钱买下的轮胎套餐里到底包含了哪些隐形财富。这就引出了我们要讲的第一点，终身免费的轮胎保养服务，具体包含了轮胎对调和动平衡。很多人对轮胎保养毫无概念，觉得轮胎装上车只要没爆就能一直开到报废。这其实是一个非常普遍但也非常致命的误区，也是最容易让你多花冤枉钱的地方。汽车在行驶的时候，4个轮子承受的压力、摩擦力和磨损程度是完全不同的。比如现在市面上绝大多数的家用车都是前轮驱动，前轮不仅要负责转向，还要负责加速、刹车，并且承担着发动机绝大部分的重量。因此，前轮的磨损速度通常是后轮的2倍甚至更多。如果你从来不对调轮胎，前轮很快就会把花纹磨平，甚至露出里面的钢丝，而后轮的花纹可能还很深。不仅如此，随着轮胎橡胶的自然磨损，轮胎整体的重量分布也会发生极其微小的变化。原本出厂时完美平衡的轮胎，开了一段时间后，某一个区域可能会变轻，另一个区域相对变重，这就需要重新做动平衡。如果轮胎失去了平衡，最直接的感受就是当车速达到每小时60英里左右的高速时，你的方向盘会开始不由自主的剧烈震动，甚至整个车厢都在跟着共振。这不仅严重影响驾驶的舒适性，长此以往，这种高频震动还会直接损坏汽车底盘的悬挂系统，比如减震器、转向拉杆和轮毂轴承，到时候修起来就是上千美金的账单了。为了避免这种事情发生，汽车制造商通常会建议每行驶5000到7000英里就应该做一次轮胎对调和动平衡。如果你在外面普通的汽车维修店或者连锁的保养中心做一次4个轮子的对调加上动平衡，目前的市场价少说也要40到60美金。
如果在人工比较贵的大城市收你$80也是很正常的。一条质量过关的轮胎，正常寿命大概在5万英里左右。算下来，在一条轮胎的生命周期里，你至少需要做7到8次这样的常规保养。你自己算算这笔账，如果你每次都在外面花钱做$400-500就这么悄悄溜走了。但是只要你的轮胎是在 Costco 买的，这项服务在整个轮胎的寿命周期内是完全免费的。你只需要在去 Costco 买菜之前，提前在他们的官方网站上预约好轮胎保养的时间。到了那一天，把车停在轮胎中心门口的专属车位上，把钥匙交给工作人员，然后你就可以进去推着购物车，悠闲地买烤鸡、买牛奶，试吃各种新产品。等你结账出来，车子已经稳稳当当地保养好了，1分钱都不用多花。很多中老年朋友可能会觉得上网预约很麻烦，或者嫌轮胎中心排队时间长，宁愿在外面随便找个路边摊花钱解决。其实你不仅浪费了钱，还可能损失了品质保证。Costco 的轮胎平衡设备通常都是行业内非常先进的机器，而且每天都会进行校准，员工也是经过标准化培训的，他们做出来的动平衡精准度和可靠性往往比外面那些技术参差不齐、设备老化的小店要好得多。只要你养成了随手预约的习惯，这几百块钱是实实在在省进了你自己的口袋里。讲完了日常的规律保养，我们再来聊聊让人头疼的突发状况。这就自然而然地带出了我们要分享的第2点，免费的扎钉修补服务。开车在路上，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？尤其是很多地方的公路年久失修，或者路过一些正在建房子的施工路段，路面状况有时候真的让人防不胜防。轮胎扎个铁钉，戳个螺丝钉，导致轮胎漏气，这几乎是每一个驾驶者都会遇到的烦心事。遇到轮胎瘪了，顺着第一反应去外面随便找个加油站或者街角的修车铺去补胎。按照目前的行情，收费$20到$40是很普遍的。而且有些不太厚道的修车店看到你不懂车，还会极力怂恿你直接花$200-300换一条全新的轮胎。但如果你了解 Costco 的售后政策，遇到扎钉子就完全不用慌了。只要你的轮胎是从 Costco 购买的，并且扎钉子的位置符合安全标准， Costco 都会为你提供完全免费的补胎服务。而且 Costco 采用的是目前业界公认最标准、最安全的蘑菇钉内补法。他们会把整个轮胎从轮毂上拆卸下来，仔细检查内部结构，从内向外穿透破洞进行密封。这种补胎方式的物料成本和人工时间远高于普通塞胶条，但在 Costco 这一切都是免费的。你不仅省下了一笔修理费，更得到了最高安全标准的修补。如果你觉得讲到的这些省钱技巧对你有帮助，别忘了现在就点击订阅并点赞，把这部影片分享给更多朋友。接下来的2项服务更是能在关键时刻拯救你的钱包。第3点是 Costco 轮胎中心自带的免费道路危险保固服务。如果你运气不好，压到路面大坑，导致轮胎侧壁鼓包或爆胎，这在外面是无法修补且必须全额自费换新的。很多传统店会额外收你几十美金推销这项保固，但在 Costco 这项长达5年的道路危险保固是直接免费送给你的。它采用按磨损比例赔付机制。假设你花$200买的轮胎只用了20%的寿命就撞报废了，你只需补交那20%的磨损费，也就是$40，就能换上一条全新的轮胎。这项保固在关键时刻能帮你省下上百美金的重置成本，绝对比当初比价省下的钱要多得多。第4点是终身免费的氮气填充与维护服务。Costco 安装的轮胎通常有绿色的气门盖，代表里面充入的是高纯度氮气。氮气比普通空气更稳定，受温度变化影响极小，能有效解决冬天胎压报警灯频繁亮起的问题，还能减少轮胎异常磨损并节省燃油。这项服务在外面高端车型往往要收费几十美金，而在 Costco 是终身免费的。他们很多门店停车场都有自助氮气充气站，会员随时可以免费加气，不需要排队，也不需要投币。接下来我们要揭开更隐秘的行业规则。第5，买轮胎必须学会看 DOT 代码。
轮胎的主要成分是橡胶，是有保质期的。每一条轮胎侧面都有4个数字，前2位是周数，后2位是年份。比如1025代表2025年第10周生产，千万不要买生产日期超过1年半的库存胎。Costco 因为周转率极高，你买到的往往是2-3个月内刚出厂的新鲜轮胎，这能保证最长的安全使用寿命。第6，掌握钟摆定律。Costco 的米其林和普利司通2大品牌几乎是轮流交替打折的。如果你想买的品牌这个月没活动，通常等上几周就会轮到它，这样能直接省下100多美金，永远不需要原价购买。第7，巧用在线预订，不要直接去实体店撞运气，那里库存有限且排队时间长。直接在 Costco 官网输入车型下单，轮胎会从大仓库配送到门店，保证尺寸正确且日期新鲜。同时在线预约安装档期，到时候直接过去交钥匙即可，不需要排队沟通，非常高效。总而言之，去 Costco 换轮胎不仅仅是买4个轮子，而是买断了未来几年的维保烦恼。掌握了这些细节，你就是最聪明的消费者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分享帮到了你，请一定点赞订阅，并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换胎经历。感谢观看，我是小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